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庄，现在是北京时间的18点37分，大坤刚刚直播完事儿，刚准备回家，完了之后就听说咱们这个测孔机坏了，今天工人师傅修了一天还没修好，他现在在这儿准备要看一看，研究研究怎么回事儿。10个，咋样？怎么整好了？刚开始整，不是整一天了吗？整一天了。无效整呗？也不算。排除法。测孔机坏了，然后那个变频器报警。问了厂家，厂家说是变频器坏了，我们就拿变频器去修到一半的时候，他说变频器好使。后来再修到一半的时候，他说变频器坏了。到底好了坏了？反反复复也没说明白，后来就买个新的变频器。买完新变频器之后。这个变频器的这个经销商又给我们指导安装变频器，安装完之后，这个电机的转速慢，转速慢嘛，然后变频器又报警，新变频器报警，说电机短路，现在就不知道哪儿是哪儿了呗。这怎么？打开看看。俄罗斯搁哪儿呢？厂子呢？我们现在，我们这儿。整个把这盖儿打开看看吧。先打开看看吧。这不整完耽误干活。那是。就是这个电机。第一个呗。对。完了还能转，转吧转速还不高，完一转快了吧，调快了它就报警。整点什么小刷子啥的，或者调出来，把它扫一扫，先清出来。妈，这里头这太多经络了。这是干的活太多了，然后清理都不好，有可能是这块短路。这里感觉这么潮湿呢？这里都是湿的锯末子。哎呦，这里都满了，看，你这里照一下，这里不仅满了，而且这锯末都是湿的，看没着？塞住了都。看，有可能是这块短路了。但是不知道啊，这个应该是个步进电机啊，一会儿清一清啊。看我抠出个电机露出来了。这是个连轴器，不是电机，这是个连轴器。刚才它都被糊住了。对呀，这个是电机，这是个连轴器。连接里面那个轴，但是这个是左右走的，它应该是没啥问题啊。试试。这清理完了是不一样。清理。这干干净净的，那都感觉都憋住了，还能转动吗？就是这个电机。这个。对，有问题现在。试试。现在是什么情况？其实就是拆开了之后，清灰。完了之后再试一试哈。对。变频器报警，原来它就是变频器报警。原来不报警，原来就是不转。现在这个变频器厂家这个调完了之后变成这个报警。变频器输出短路或接地，对，供的模块故障。变频器，不是，它跟刚才那个是刚才他们说那故障是一个故障吗？一个故障。我觉得是变频器，然后这个卖变频器的他说是电机，就是主轴不转，一点都不转。那它这两根线是不是换错了？这是进来的，哪块？这个是进来的。对，那会是进来3.8。你把那个闸拉了，我再看看。那个，你再把这个拍个照，顺序。
跟刚才是不是一样的？不一样，不一样，它俩安的方向反的，上下。现在经过我和小刘设计师的判断，我俩都不是专业电工啊，我俩判断这个电机现在短路了。电机的事儿呗。对，然后因为咱们这测孔机呢有两个机头，这个机头是不咋用的，是不是小刘？对，这个是经常用的，所以咱们现在把那个好的调到这边来试一下，行不行？如果行的话，先就这么使啊。对，因为那个不用了。如果要是不是这么回事，那就不是这么回事。我有一个特别好的解决办法，找一个专业维修测孔机的人来维修。咬人了。今天已经花冤枉钱了，已经花了这个600多买了一个变频器。是的。你说你还不能退，人家变频器那个经销商视频指导1下午。完了，如果跟变频器没关系，咱们把它退了，也过意不去。这个是厂家给判断的，就是咱们卖测孔机的厂家也判断，说是变频器坏了。那也不是专业的吧？问题是那老杨也判断是变频器坏了，是吧？对呀。关键在他那一会儿坏了一会儿没坏，一会儿坏一会儿没坏是啥意思啊？他不知道，一会儿想卖你一个新的，一会儿完了没找着那个新的，一会儿发现个旧的，发现旧的又不好使了。哎呀我的天！它这个转速也不对。但是它现在在动。这是你设置的这个连接的盲口，是不是？对。那就证明还是不是那块的事儿呗。又EF0了，刚才是不是 EF0？对。这功率调太高了。功率调太大了。电机可能就是这么烧坏的。哦。好了吗？好了吗？采取最后一套方案，明天找一个专业的修测孔机的人来修一修。整半天没整着啥毛病。哎呀，这玩意儿吧，专业的事交给专业的人干。还是那句话。对，咱不专业，咱就能修就修，尽力而为。修不了之后就找专业。赶紧找人，对。联系人。联系人，摇人了，现在还是。摇人，先回家吃饭。行。下期再见吧，是不是？耽误了好几天的测孔机，要不然咱那个样车就完事儿了。可不是呗，赶紧的。下期再见，拜拜。拜拜。听说你这机器修好了？啊？我说听说你这机器修好了？修好了。哇，真是费劲呐。他这个啥呢？这已经跟之前隔了2天了。可不是呗。咱们呢，最开始以为是这个测孔机的变频器坏了，然后就买了个新的变频器。新的变频器呢，卖变频器的这个工程师呢，给咱指导设置变频器这个参数，然后赫兹频率设置比较低，他也没看咱电机参数，咱们也不懂，对吧？对呀。然后这个厂家咱们就找人来维修了，然后这2个电机就坏了，厂家那个工人师傅说那个意思，技术师、工程师说那意思是因为当时变频器的参数设低了，所以导致原来的2个电机坏了。然后这样呢，然后当天晚上就没修好，没修好呢，咱们因为知道电机坏了，就在这个山东邮了一个电机过来，然后为保这个万无一失呢，咱们又把2个坏的电机，拿到咱们本地重新缠了线，然后又维修了这个电机，现在就得到了3个好电机，3个好电机拿过来之后呢，因为当时晚上那天师傅来了之后，把变频器的参数调对了，咱们把新的电机往上一安，还是不行，转速特别低，然后呢，我们又把这个拉了一个群，这个木工机械这个厂家的工程师，还有卖变频器的厂家的工程师，还有我们的这个咱家设计师，还有我，还有咱家电工都在里边，就为了修这一下，但是吧，就发现大家都很负责，就是他卖的一个变频器卖给咱们500多块钱，我不知道他能挣多少钱啊，就哪怕这个500多块钱全挣了，我估计是不能，就算他挣200块钱。但是这么多天，他反复的一直在通过视频，然后通过这个指导，远程指导，没有一点不耐烦，然后来再给这个帮助维修，包括咱们厂家的那个师傅，当然也是收费的啊，收完费了之后，当天拿着钱走了，回过头完，再重新调试的时候，还是依然在这个积极的进行沟通，这就是什么？就平时我所说的一个这个服务意识，对，就是很好，然后现在我们的主轴可以正常转了。那边可能现在还没有恢复上啊，
那个就是咱们新换的主轴电机。嗯，然后一开始转的很慢，现在我给它启动一下。哇，转速上来了，转速就很快了。嗯，然后那边的参数也对了，现在就变成了这个264.4。这个是赫兹还是转速我不知道啊，应该有可能是赫兹，就可以恢复正常了。然后咱们一会儿还要看一下它的正反转。还有反转呢？对，因为3相电嘛，如果你接反了，它就是反转。我好像是正转。好像是反转，我这么转。我这么转不是正转吗？我这么转，跟表一个转吗？一会儿再琢磨吧。终于弄完了，咱们有好多这个侧孔的东西，你看。都等着呢。这个侧孔，这个3合1连完了，就等着打侧孔，然后好等着连接呢。对。这回我也通过这个事儿也发现个问题，咱这块这个木工机械这块，因为这个房子吧，多多少少有点漏水。然后还是要注意这个机器的维护和保养。是。我准备一会儿下午给它恢复完了之后，我给它进行一个大扫除。就我一个人。就你一个人。对。也或者是一小刘，我们2个人，把这个弄干净一点。行，那窗户都被封住了，感觉被锯末子封住了。因为那块是那个打磨，咱们做实木嘛，打磨的灰尘特别大。然后今年刚加了这个除尘的设备，去年是没有的。这个是自动泵的那个油，自动泵油，隔一段时间它自动泵油。我以为怎么的了？以为又坏了是不是？对啊，修3天完了，刚修好又坏了。行了，不多说了，然后抓紧干活，好不好？行。感谢大家支持啊！这个跟大家分享这么个事儿，拜拜，拜拜。